TVB 视后唐诗咏连同新剧《动人的时光》的一众演员袁伟豪、朱晨丽、胡鸿钧、林子善等4月6日现身香港尖沙咀出席剧集宣传活动。据说饰演救护员的袁伟豪这次在剧中要亲至少10个人以上，而且还都是男人，感觉酸爽到一个点。唐诗咏，你羡慕不？真的，你知道吗？其实本来剧本是给他亲人的，但是他啊太忙了嘛，就交给我了。你很幸运啊！啊，对对对。但是我们没有什么亲过，因为我们这部电视剧里面，就是你爱的那个人就不会亲他的，所以我们就没有。对。另外，日前袁伟豪和唐诗咏以及其他弟兄一起担任了艺人林子善婚礼的伴郎团，虽然很累，但又很开心和快乐吧。毕竟是好兄弟的大喜日子，能帮忙就帮了。还好了，差不多了。我很累啊，那天你知道吗？你还在忙吗？你要工作吗？对，我还工作，但是那天我觉得真的蛮开心。但是我们呢，我们不敢去放送，你知道吗？因为他有很多很多突然要想做的事情呢，我们要去随时 ready 去帮助他。那时候我们到最后才去放助一点吃点东西而已。不过伴郎团的另外一位成员郑嘉颖似乎就被拍到晚上在婚宴上和 TVB 一位导演发生争执，是有不开心的事情发生吗？没有了，就是那天大家很开心，我觉得就是有点累而已啊。然后他那天很好，你知道吗？他是我们的大哥嘛，大哥其实什么也不用他做，但他是那天晚上他非常好，他陪我就在那个门口外面去照顾那些来宾，所以他其实蛮累的。魔方传媒香港报道。